这么大场面，这是要办什么宴席？用柚子可以做出哪些美味？一位从事艺术行业的人为何要来广安开农家乐？因为对农安艺的热爱，所以说我们才在这里来搞了这么一个庄园。掉到地上的柚子外观好好的，为何却不能食用？这个果子其实已经不能吃了。柚子茶怎么做才好吃？整个它的口感跟品质都会改变。本期乡土走进四川省广安市的广安区，去看看那里人们与柚子的情缘。上午十点，在广安市龙安乡群策村的一个广场旁的院子里，厨师们就开始了一天的工作。做饭的这位叫冯月桥，自进入十一月以来，他一直为一场重要的宴席做准备。这个宴席和当地的一个节日有关。鸡翅粉两小勺，这个脆炸粉两小勺，把它放进去。冯月桥现在做的这道菜叫柚见蜜，是用柚子的果肉做成的。别看他年龄不大，在当地做饭，特别是做与柚子有关的菜，特别拿手。柚子的果肉撕成小块之后，把蛋黄液均匀混合上面粉、白糖等佐料，然后将其包裹住果肉，入锅油炸就可以了。油温不能太高，五成就够。炸油炸的东西它必须两次，第二次它就是提升这个香脆度，第一次一次性炸的话就炸不到那个达不到那种口感。把装里面。除了用柚果做成甜品之外，冯月桥还有一道拿手的好菜，排骨炸柚肉。油温五成。排骨入锅油炸之后，切掉排骨两边的肉，加上芝麻、鸡蛋等做成的佐料，再与柚子的果肉一起翻炒。冯月桥是重庆人，他从事厨师行业已经有十多年了。几年前经朋友介绍来到广安市，并在这里开始做厨师。来到广安，发现这边的龙安柚口感比较特殊，果肉香甜，略带一丝酸味儿。冯月桥就和朋友一起琢磨，他们认为龙安柚这种酸甜的口感特别适合做菜。冯月桥做饭的地方是当地的一个农家乐，冯清修是这里的老板。这几天广安市要举办柚子节活动，作为当地比较有名的农家乐，他想承办这次柚子节上的爸爸宴，所以上午就安排冯月桥来做几道他们的招牌菜，看看能否达到承办的标准。把大家请来，主要是想推出我们这个爸爸宴，用我们的龙安柚做主要的原料，请大家来品尝品尝，帮我们提提意见。嗯，啊，好，要注意一下，你注意一下。嗯，也不错，热价也不错。高蛋白质。爸爸面。我们就继续吃，他们就给我们那个吃那个。那个。这是什么黄黄的？这个是什么？这个是芝麻酱，芝麻。芝麻酱。芝麻。味道不错，不错，不错。你们这家的菜还不错，可以承办这次柚子节的爸爸宴啊。好的，辛苦你们。好，感谢感谢啊。成功。好，承办。好，谢谢。干杯。金秋时节，在广安区龙安乡群策村的一个广场上，这里成为了一片欢乐的海洋。第五届中国广安龙安柚旅游文化节在这里正式开幕，盛大的活动吸引了很多外地来的游客。这样的活动对于当地人而言，不仅是一种庆祝丰收的方式，同样也是展示家乡文化的一个好机会。
这个撇起漂亮些。龙安柚是广安区土生土长的特色水果，其最早选育栽培于龙安乡，故而得名龙安柚。龙安柚至今已有百年栽培历史。龙安柚的果肉呈粉色，肉质脆嫩，酸甜适度，汁多核少。勤劳智慧的广安人利用龙安柚的这些特点与普通的食材相结合，不断研发了一个又一个颇具特色的菜品。爸爸席起源于西南地区，因为这里的地形多山区地带，人们修房建屋时还要修建一片向阳的平地。平时日常生活中，人们就可以用它来晒粮食，在碰到过年过节等聚会时，就把桌椅放到平坝上，人们就可以在这里吃饭，这样既方便又热闹，所以称之为爸爸席。今天柚子节的爸爸席是在冯清修开的农家乐里面举办的，他的几位外地来的朋友也参加柚子节的活动，平日里大家难得相聚，甚至很多人是第一次来到这里，所以大家就趁着这次机会赶紧聚聚。在冯清修看来，能承办这次柚子节的爸爸席很是幸运，这样不仅可以跟老友相聚，同时还能在活动上来宣传自己的农家乐。忙完了柚子节的活动，热闹的小院恢复了往日的平静，冯清修开始了新的一天。几年前他无意间来到这里，觉得这里环境十分清幽，就决定在这里建一个农家乐，再加上父母年纪越来越大了，在这儿养老也十分适宜。但是他并不仅仅只会做生意，他把主要的精力都放在了刻字上，农家乐的生意就交给了亲戚来管理。我从50多的开始就喜欢书法。前几天的柚子节上，有一位从外地来的游客在农家乐的院子里，他看到了冯清修的刻字作品，于是他就请冯清修来创作一件关于龙安柚的刻字作品。书刻艺术呢，它是书法的一个门类，也说是它是从属于书法的，但是呢，它是把那个文字用刻的方式，把它表现出来。冯清修的父母都没有从事这个行业，但是他们一直都特别支持他。现在他把父母都接到这里，母亲没事的时候就会陪在他身边。我们一家人，几姊妹来投资修这个。修这个最开始的目的呢，就是一个是喜欢这个地，这是一个。第二个呢，就是也给我的爸爸妈妈他们一个养老的地方。在他心里，这里已经成为了他的第二个故乡了。因为对龙安柚的热爱，所以说我们才在这里修建了这么一个庄园。平日里，冯清修除了要自己搞创作以外，还要定期在艺术馆里来给喜欢现代刻字艺术的人们做培训。近几年，随着人们生活水平的提高，越来越多的人和冯清修一样，喜欢上了刻字艺术。柚子节的现场，其中重要的一环就是表彰今年的大柚王。前些天，龙安乡群策村30几位果农带着100余枚柚果来参加比赛，相关的工作人员对每一枚参赛的柚果进行了称重，根据重量评出了大柚王。柚农冯乔廷选送的柚果以2.96千克的重量获得大柚王的称号。那要修得稀稀烂烂的，修起一把伞。来，这位是冯乔廷的孙子冯亮。最近几天正是柚子丰收的时节，他们几乎天天都要来果园里采摘柚子。今天他又接到了一份来自重庆的大订单，家里人手不够，就请邻居们过来帮忙。那个整个龙安乡啊，我们每一家每一户基本上都是种植的这个龙安柚。
我们每家每户都会在这个十月份的样子都会到园区来采摘自己家种的柚子，然后有的时候非常忙的时候，周围的邻居都会相互帮助。冯乔婷今年已经78岁了，她从小就跟着父亲学习种柚子，可以说他们家种柚子的历史已有100多年了。最让他们引以为傲的是，在他们家的屋后有一棵70年的老柚树，这棵老柚树伴随着冯乔婷的成长，冯乔婷一直将它视为家里的宝贝，无论刮风下雨，她每天都会来看看柚树的生长情况。如今老柚树依然健康地耸立着，它继续以丰硕饱满的果实回报着冯乔婷他们对它的悉心照料。快点，水香，来，姑娘。虽然年事已高，但冯乔婷依然自己亲自管理柚园，尤其是到了柚子采摘的季节，她还要爬到树上去摘柚子。对于她来说，每天来柚园已经成为多年的一种习惯。经过几十年的不断探索，她种出来的柚子总是能获得大柚王的称号。好大一个的，我们的目标是让更多喜欢吃柚子的，包括国际上的人，希望他能了解安乡啊物理的特产。就在我们采访的时候，看到地上有很多散落的柚子，它们外观看起来好好的，并没有任何的破损，柚子的形状也没什么问题，但是他们却并没有把它们捡起来，这是为什么呢？像这种脱落的果子就不能拿出去卖了，虽然柚子皮很厚，落下的果子外表也没有什么损伤，但是它里面的那个果肉其实已经不能吃了。这个时候我们会把它们全部收回家，然后喂养给家里面的家畜，他们吃完以后排出来的可以当有机肥料，有机肥这样又可以跟当果树的肥料了。说起摘柚子，这也是一个技术活，长在低处的柚子用手拧几下就可以轻松摘下来，对于在高处挂果的柚子，这要摘下来就不得不借助工具了。以前人们会选择用梯子，然后爬到树上再把柚子摘下来，这是有一定的危险的，稍有不慎可能就会从树上掉下来。还有就是人们摘不了几个就要爬下来放柚子，采摘效率低，很不方便。后来人们就发明了这个高空采摘工具，一根长长的竹竿，竿头上挂一个网兜，摘下来的柚子就可以直接掉到网兜里了。柚园里摘完了柚子，接着就开始装箱了，人们要在今天把柚子发出去，这样能更好地保证柚子的口感。我们通过电商平台的方式帮我们销售这个柚子的，然后呢，大的果子是18到20块钱一个，小的呢基本上是8到10块钱一个。有时工作累了，他们也会打开一个柚子，大家一起品尝着丰收的喜悦。来，爷爷，你辛苦了，你先吃这个柚子，先吃着解一下渴。好不好吃啊？好甜哦！好甜呐、啊！而且没有籽。夕阳西下，看着快递车远去的背影，冯亮他们也收工回家了。爷爷心疼孙子，一般家里的事儿就由冯乔婷和老伴儿一起操持着。这一间房子，他们已经在这儿生活了几十年，虽然有些陈旧，但是冯乔婷他们还是习惯了居住在这里。冯亮几次提出要给爷爷奶奶重新装修一下，但是冯乔婷他们并不愿意。对于他们来说，这些都记载着时代的变迁，也见证了孩子们的成长。一个普通的灶台里面是满满的回忆，有辛酸，有苦涩，但更多的是甜蜜的回忆。开饭了，开饭了，如今收获的时节，一家人围坐在一起，高高兴兴地吃吃饭，聊聊天儿。
今年家里的收成不错，冯乔婷又再次夺得大佑王的称号，再加上冯亮妹妹的孩子也出生不久，大家都特别开心。冯亮说，也许在不久的将来，等他长大以后，也会跟着大人们学习栽种柚子，一起保护家里的老柚树。简单的粗茶淡饭在他们看起来也是很幸福的，只要家人能团聚在一起，比什么都重要。在广安区龙安乡的群策村，有一大片柚子的母本园，这片果园里有一棵百年的老柚树。几年前一场大风把这棵柚子树刮歪了，但这并没有影响这棵柚子树的价值。据当地人介绍，有人曾出200元一个来购买他结的果子，而且要想买到这棵柚树接下来的果子，就要在前一年事先预定。龙安柚在广安的种植面积很大，是当地农民的主要生活来源之一。在当地除了种柚子之外，还有人在做柚子产品的加工。我们要先帮这个柚子用干毛巾把它擦干净，因为柚子外面有一层精油，这个精油如果不擦掉的话，你再剥开那个皮，它就会把那个苦味和麻味侵蚀到我们果肉里面，那样的话这个柚子茶做出来之后，它就有一股苦麻味。说话的这位叫陈先刚，他是广安区人，与他一起包柚子的是他的妻子唐李李。前几天他们在外地上学的女儿想喝柚子蜜了，趁着今天有空，他们就开始忙活起来。哥，做这个柚子果脯。陈先刚小时候家里也有种植柚子，后来他去外地做起了服装生意。随着父母年纪逐渐增长，为了方便照顾父母，就回到了广安。现在与妻子一起在当地经营了一家龙安柚的加工厂。还有一个这个皮我们也是非常有用的，我们会把它切成一个小颗小颗的。它有两个，它做成食品的话，它也可以做成这个柚皮糖，它然后也可以切成这样小颗。如果有那种家里面有小的这种一些小容器，就可以把它放在里面加一点食盐。然后大概20个小时、24小时之后，就可以用来洗碗、洗锅，然后它非常清洁。对于大多数人来说，剥下来的柚子皮一般就直接扔掉了，但是对于广安人来说，柚子全身上下都是宝，他们把龙安柚科学地用到了生活之中。这个柚子是1855年。当时我们一个在外从容的军人，这个从武夷山带回来之后，在这里种植，因为这旁边这边是秦岭，这边是华云山，它一个得天独厚，让一些病虫害就过不了这个山，然后种植起来的效果比它原产地的效果还好，所以大概在50-60年前，原产地它就已经不种植这个柚子了。目前为止，在全国范围内，广安还有这棵柚子。龙安也有它的故事，也就是龙居在此，龙穴此岸的意思。这里也就是所说的龙脉所在。周围它四周都是山，中间像一个聚宝盆一样的，它叠乱起来，山形非常好看，而且形成了一个小的季风气候，非常适合种植柑橘。这样我们柚子的第一道工序基本上就算完成了。下面我们去把它再弄碎一点，然后就可以进行第二道工序了，对吧？这个柚子我们用这个把它冲一下，这样子它那个就更能入味一点，把它里面的汁包把它挤出来，这样子的话它就更利于释放它的一些营养出来，同时在制作过程当中它熬出来也快一点点。说到龙安柚，陈先刚对它充满了回忆，总有说不完的故事要讲。他告诉我们，如果没有龙安柚，就没有他今天的生活。小时候家里面都有柚子，有时候周末那些还跟爷爷这些一起到县城里面去卖柚子，有时候学费就靠柚子。捣碎后的果肉就可以放入锅中进行熬煮了。虽然现在经济条件好了，市面上有各式各样的柚子蜜和糖果，
但是陈先刚的孩子还是愿意吃父亲亲手熬制的柚子蜜。我对于这个柚子糖最深刻的记忆就是第一次熬出来，感觉比这个城里面的其他水果糖都好吃。陈先刚口中的柚子糖其实就是柚子蜜，在过去人们习惯将其称之为柚子糖，而且以前柚子的产量不高，一般只有在过节过年的时候才会熬制柚子糖。小时候的时候跟爷爷一起去买柚子，他用箩筐挑着去买，我就用小背篓背着去买，跟在他后面。有时候买的柚子中午还能够打一顿牙祭，能够吃个豆花饭，吃个回锅肉。经过几个小时的熬制，柚子的果肉和蜂蜜混合到了一起，这样柚子蜜就算做好了，放入用热水消毒过的玻璃罐里，就可以寄给远方的女儿了。你在家里慢慢弄哦，我就先走了哈。好，我去开会了。早点回来哈。好，一会儿我晚上回来吃饭。陈先刚创办工厂时间还不长，工作比较繁忙，家里的事情一般是由妻子唐丽丽来操持着。唐丽丽今天要做的是肉丸汤，这是陈先刚很是钟爱的一道美味。广安区属丘陵地带，降水丰富，气候比较潮湿，入秋以来天气逐渐寒冷，一碗热腾腾的肉丸汤可以驱赶严寒，暖暖身子。简单的吃过饭，陈先刚又来到了工厂。今天还有几箱柚子要赶着发出去，他要跟着工人们一起给柚子装箱。秋天，这个收获的季节，龙安乡家家户户几乎都呈现出一片繁忙的景象，田间小路车来人往，果园里饱满的果实挂满枝头，人们忙碌在田间院落，把丰收的喜悦细细品尝。生活在这里的人们很多依靠龙安柚脱离了贫困，过上了富足的生活，同时他们代代相传科学养殖，保护生态，用爱和感恩回馈着养育自己的这片土地。天还没有亮，他已经在厨房里忙活了。这什么东西啊，这你看这是圆不圆，方不方。到女方家提亲，先不让进门，后是满脸紧张，这是什么样的暗语？现在的地方上它有个一大怪的，叫做吃麦饼要三根筷。当地的猪蹄儿汤仅仅是道美食吗？它跟结婚又有什么样的关系？红双的大日子哎，大日子，好好好，这个日子好。木棍挡门，伴娘堵门，如何才能把新娘娶进门？上轿，给大家上轿喽！大米杯、小米杯，跨了火盆，踩过红麻袋，和和的婚礼还有哪些讲究？下期乡土，和和的天胎，红火的喜事，